下面讲一些 MDP 的所谓的高级的 feature 啊，也不叫高级了。那第一个呢，是我们所谓的非直连来建立一个 LDP 邻居，非直连来建立 LDP 邻居。那像刚才我们都是，比方说一和二之间来建 LDP 邻居，对吧？那现在呢，我们肯定是这样子的，都是来二三。没错，我们对。什么情况？我们三合一来建邻居，对吧？叫非直连嘛。那这个其实也比较简单，其实是有一些应用的。我们来看，在我们 ATOM 的环境当中呢，ATOM 这叫叫 ATOM 三个名词的。其实，在我们的 PE 之间，这时候呢，在 PE 之间呢。在我们的 PE 之间来建立 LDP 邻居，那 PE 和 PE 之间肯定不是直连的，对不对？没错吧？所以这时候呢，就需要用到我们一个所谓的 target LDP target。那我们来看一下，命令也非常简单了，不过这时候呢，要多配一条命令而已。那在全局下，MPLS LDP neighbor 指定一个邻居，这个也和 BGP 类似，对吧？也有点类似的，然后几个地址，最后呢加一个 target LDP 就好了。最端呢要在 discovery 的时候呢，因为是非直连的嘛，对不对？discovery 的时候呢加上一个 target hello 就 OK 了。你看这个，它离了很远，在悉尼和纽约之间建了一个 LDP 的 session。我们看它做了一个什么啊？discovery target hello。它呢，仅仅它后面呢接了一个 ACL，这个 ACL 呢肯定是匹配了我们10.254.1，点四，它给的这边呢，也就是说在悉尼这边，所谓的悉尼呢，它指了一个 target，对吧？而这端呢，它要接收 accept，接收这个 target 就 OK 了。我们这个图里边来做一下啊。那我们在一和三之间来做，好吧？当然，先看有没有路由了。说 IP root 33.1，有的。33.1。我把 loopback 一，一会儿就排错传回来就麻烦了。MPLS LDP，neighbor，target neighbor，这个地址33.1，哎，现在我发现发送了一个 address withdraw message，这太坑了，没关系，咱们继续做吧，33.1.1，然后呢，target。这就可以回车了，默认情况就为 LDP，它不就 LDP 就是一样的啊。target 指定一个，指定33.1.1 target，然后这二三这端呢，我们 debug MPLS LDP message received 收到的消息。这时候你是永远见不见邻居的啊，我们可以在这边收 MPLS LDP neighbor 可以看一眼，没有对吧？收 MPLS LDP discovery。那现在有一个什么呢？有一个 target hello，看到了？target hello 是 OK 的，一个箭头，R1 向 R3 来发，那就意味着 R1 是 target 嘛，指定了个 target 对吧？指定了目标。这端呢，说 MPLS LDP discovery，我们来看一眼，这边根本就没有发现 R3 呢，没有发现 R1，对不起，对吧？那你就接受就好了，MPLS LDP，discovery 啊，target。Hello，accept，那后面呢可以接一个 ACL from 从哪来的，做一个控制，对吧？就说完，这个可能要需要一点时间啊。说完 plus LDP discovery，啊，至少现在呢，我们发现了一个来自 R1 的，对吧？而且现在 R3 这个呢是一个 passive 的，R1 这个呢是一个 active 的主动的，而 R3 呢是一个 passive，R1。
active， 等一下，说完 PRSFTP neighbor， 好，现在建起来了，对吧 ？LDP 收到了一个初始化的消息，那因为前面在建 TCP 连接，是吧？因为我们说只有建下 TCP 连接才能有一逆的消息发过来，然后有一个收到了一个 keep live 消息，后面这些报文，一些映射报文，再来看一眼，说完 PRSFTP neighbor。找一下，在这儿 ，target hello 33.11发往了11.1，这是passive， 然后绑定了一些地址，就这样。那我们继续往下看，这 target 是有用的啊，不过在我们mprsv 暂时的 mprsv 里面环境里面用不到，我们只需要建质量就好了。这是我们第一个 feature 叫 target。非支联的，这个我们也不看了。我们要注意的是，这可以接 ACL 的。那关键字呢，其实是这个 from 啊，关键字是 from， 后面这个 accept LDP 呢是一个 ACL 呢，你看一下 ACL 在这儿对吧？标准列表匹配了一个地址，好 ，LDP 的一个认证，这也比较简单了，和 BGP 非常类似，在下直接指 neighbor， 然后加 password， 这也是一个 MD5 的认证。我们做一下 mprsldp neighbor， 我们指哪个呢？11.1.1，我们指什么吧？指44.1.1 password cisco s 啊 mprsldp 啊，你看这和 R3 邻居当了吗？这么快就到了，好，没有 MD5， 没有 MD5 对吧？从 R4 到 R3 的 mprsldp neighbor， 我们来做33.1 password， 那你说我密码不一致可以吗？那肯定是不可以的。好，我在，哎呦，现在邻居了啊，我在4和3上抓一个包。我印象中啊，以前我抓包的话 ，BGP 也是在 Windows 环境当中，我是看不到这个哈希值的。看不到的，但我不知道 BGP 我是没有看到 LDP， 我们试一下能不能看到，应该是也看不到，希望能看到。我先把这条命令去掉，再加上来，你到了，是 R4 到 R3 对吧？看见啊 LDPNotification， 这是一个通知吧，和我们的 BGP 是一样的，也是 notification， 对吧？看一下这里边，状态是下降的，一比特。然后呢，我们看一下34.1.1.4。发往了224.0.2，这里边有哈希吗？我们找一找啊。没有发现吧？是 TCP 的，可能是 TCP 的。这里面应该哪儿呢？在哪儿？我这还没有找到。这 TCPMD5 signature 对吧？这样一个标记，但是里边呢没有值。是一个44.4发往44.3的是吧？这是 UDP 了没有？就这一个。初始化消息这里面有吗？我们看一下啊，在这 TCP signature， TCP signature 可选项里面，应该是放在可选项里面的，和 OSPF 是一样的，我们就当这个是吧，但我不确定啊，我们就认为这个是吧。我们可以看一下别的，可以看一下另外一个包，这还有一个包，这是1和2之间的，1和2之间是没有的是吧。 TCP signature 我们看有没有，
轩辕和，应该是没有吧 ？Black Way 这里边不可能有啊。我看一下，我们对比一下刚才那个包在哪啊？嗯，Option 选项里面，焦阳河下面，确实没有是吧？好了，就我们就认为这个是了。好了，章鱼哥太聪明了，夸奖一下。那么继续，这是我们的一个认证。好了，下面这个非常也比较关键。我们控制我们的通告的，我们可以针对某些邻居，针对某些 LDP 邻居的某些前缀来分发标签，针对某些邻居的某些前缀来分发标签，或者某些前缀来分发标签啊。比如在我们这里边，通常情况下对所有针对所有邻居的所有前缀都分发标签，对不对？没错吧？这时候呢，其实我们可以做一个针对某些前缀或者某些邻居来分发标签的，这样可以让我们的 LID 少一点嘛，对吧？但这个行为应该是比较危险的，你要一定要做好，做好你的计划。No MPRS LDP 的 advertisement。那这个呢，你就把分发标签的功能关掉了。我们就把 R4 的，我们别关 R4 了，我想想关谁啊？啊，就关 R4。再看一眼 R， 收 MPRS forwarding。我们看一下，哦对，都收回了，哎，太好了，位置道全在这儿呢，都收回了是吧？收到了 R4 的一个收回标签的行为，因为它不再分发标签了嘛。好，再来看一眼啊。那如果我们去往谁呢？去往 55.1.1， 我们发现是 R3 分发的标签。那好了，我们把这个 cost 值呢，我们再给它修改回去 ,2-1 no IPOSPF cost 对 ,2-1 no IPOSPF cost。 好了，这个说 MPRS 包括就我们发现全部是 onTarget。 为什么全部是 onTarget 呢？因为我们的路由表里边现在去往，不管是去往4的3的还是5的，基本都走 R4， 对不对？没错吧？那现在 R4 部分标签反正自然是没有了，我们可以说 MPRS LDP， 说 IP binding 吧， IP binding。 我们看一眼，那假设我们去往 55.1， R3 是给我们分标签了，R1 呢也分标签了，那这两条我们不可能用它。为什么不用它？是因为我们下一跳55点，下一跳当然可达，下一跳 R4 就可达嘛，对吧？当然可达，但 R4 有没有分发标签，这样就关掉了。好，那现在呢，我们可以针对某些前缀，比方说针对 55.1.1 来分发标签 MPRS LDP Advertise Labels。for 后面呢，你可以看一下解释啊，一个 ACL 来指定一些前缀，那就说这是某些前缀的，那我们就 for， 你可以是一个命名的列表或者标准的列表，1到99之间的，那我们写一个99。后面呢还有另外一个参数 to 呢，你可以看是针对 LDPPR 的，对吧？我们可以针对 R 来分发标签，那我们这边写什么呢？写2吧。当然现在 ACL 我们没有定义，对吧？好， IP access is 的标准的99，那 permit 谁呢？55.1.1，不要写错你的源码，因为这样就回车好了。然后 IP access list 的 standard 2 permit 22.1，因为是32位的，对吧？那我们再来看一眼，show MPRS forwarding。好，我们来看55.1.1是不是有一个了？407嘛，对比一下是407吧，看一下前面啊，全部 onTag 对吧？然后现在呢只针对 55.1.1 有一个标签了。那好，现在 R1 去 trace R5 的话，去的时候是不是都有颜色都有标签，都有标签吧？想一想， R2 肯定分到标签，因为我默认我没有关。R4 呢，我们针对这个前缀呢
分标签了，而且是下游 R4 主动为上游为 R2 提供的标签， R3 模式开启的，所以我们去的时候肯定没有任何问题，是不是？试一下，试一次，5.01，没错吧？任何都有标签，但是R3 trade 回来就会有问题，因为 R4 没有针对某一个前缀或者某一个 peer 分发标签，是不是？11.1，我们看R4 到 R4 是一个 IP 查找，到 R2 才是一个标签查找，对吧？我觉得大家听课的状态挺好，挺高兴。好，来看一下我把这条命令代表什么意思，我们再来说一遍。for 呢是针对某些前缀，true 呢是针对某个邻居，某个 peer， 你可以看一下解释就好了，这里面也有，对不对？ true 后面是针对的一个 peer， 而 for 呢针对的是一些前缀，目标前缀，解释清楚了吧？乾坤，你写这个99，我写这个99呢就是匹配某些路由，再给你解释一下啊。 for 呢针对的是，你看目标前缀，什么叫前缀？不就是你要去的那个网段 55.1.1。 你看，所以我的 ACL 里边呢我就写了一个 55.1.1 嘛，对吧？那好，现在 R1 如果去往 35.1.5 是没有的，没有标签的，我们来去一下 35.1.3。 你看到 R4 没有标签，是不是？为什么没有标签呢？是因为对，是因为我的 ACL 99里边没有包含它。我们再来做一下啊，乾坤你时间做的少啊。我们写一个35.1.1.0.0.0.255。好，先看一下本地的里面有没有，说 entrance LDP finding local， 就这样写吧。找一下35.1.1.5，本地有了，对不对？405。那我们就可以猜出来它分配了 R2 就是405，看一眼405吧，对不对？再试一次啊，405，明白了。好，那我们继续，我们还要打开啊，我一会儿不想排错。一会儿你不用管它了， IPRS LDP Advertise Level 就好了，就分配所有的了，应该是这次就多了吧， POP 都出来了，405 406，是不是？是吧？我们继续看这个中间的，我们就不废话了啊，我们刚才给它的要做很多。那下边一个非常呢是入站的一个捆绑过滤，这个通常情况下呢不会做的。刚才我们想想通告的是不是都是通告给别人的，是不是？下游主动来提供， R4 为 R2 来提供的， R4 为 R2 来提供的标签，是吧？那现在 R2 说我可以不接收你，就这个意思。你在出方，刚才 R4 在出方向上来做的，是不是通告给别人的，现在我 R2 我可以来控制吗？这个和我们刚才的出站呢正好是相反的。那命令也比较简单， MPLS LDP Neighbor 指定一个邻居，然后呢 label accept 后面接一个 ACL。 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例子啊，它仅仅接收来自 ACL1 的，那个 ACL1 的指的哪两个地址呢？指了 254.4 和 254.3， 来自这两个 peer 的。我们来做一下 R 上，好 MPLS LDP neighbor 啊，我们先看一下来自 R3 的 MPLS LDP finding， 看一下来自 R3 的啊，啊不，说 MPLS LDP finding， 这应该有一个 neighbor 33.1.1，好多是吧？302 303 301 304，这些都没有用，对吧？你都没有用。那MPLS LDP neighbor 33.1，不不 accept 接收。那你看啊，
这是一个 access list 针对某一个 PR 的，对吧？针对某一个邻居的。那我现在仅仅接受来自 R3 的，我再看一下 IP access list for LDP PR。我们就写一个一，我没有定义这个列表吧。access list 一 permit 33.0.1，好了，再清一下。等邻居起来啊，我们先看一下他这个文档里面写的。那仅仅接收来自对端点四，这前少写一个点三啊。ACLE 的两条前缀，我这儿我觉得可能有点错误，我们来看一下吧。show MPR 四，LP 三点，啊不，刚才我们要指一个 neighbor 的 neighbor 33.01。应该是这样子，是只针对33.1.1里边的某些前缀。再看一眼刚才那个命令啊，那个解释。33.1.1应该是来自邻居的某些路由。这解释真的不太详细。这里面的情况，它用的是这一条命令来查看的。这条命令能看出什么来呢？MSR 只从访问列表允许的前缀所在的 LDP 地址那里受到远程标签绑定。出站是经常做，这个入站，那 show MPRS 包包里，那我们改一下吧 ，MPRS LDP neighbor， 44.1.1。然后 level accept 二，不是二，我定一个三。access list 三 permit， 我多写几个啊，三啊，啊三 permit。这有什么好呢？写一个34.0.0.0.0.255，然后我们再写。55.1.1，55.1.1，34.1.1.0 ，pop， 针对其他的，35.1.1.0网段没有了，对吧？我们再 trace 一下。这个 R4 就没有分标签，对吧？因为我们这里边呢 ACL 几来着 ACL 3呢， ACL 3里面没有匹配 35.1.1.0， 没有匹配 34 我们匹配了，对吧？那刚才 R3 为什么没有生效呢？是因为 R3 我们下一跳不是 R3， 对吧？我们的下一跳不是 R3 而是 R4， 所以我们应该针对 R4 做才对，对吧？那这段令的意思是说，从这个邻居列表里面匹配的就能接收，即使你给我分我也不要，对吧？除非我的 ACL 是匹配的。那好，我们再改一下这个 ACL， 我们看一下这个情况啊。我们先 trace 50都有的，对不对？看一下5的情况 205407307。 那现在呢，我们改一下这个 ACL access list standard三行，我们去掉20。现在我们有没有 trace 5吗？ R2 呢？ R2 接受了来自 R4 的
为55.1.1分配的标签，但是现在呢，我们在这个 ACL 里边呢去掉，也就是抵赖掉5.5.5.5，因为只匹配了，只匹配了34.1.4嘛，对吧？那55.1.1就不再匹配了，就不再分到标签了。我们先来看标签上 untag， 对吧？55.1.0，那现在我们在推四的时候呢？就是另外一种情况了，R4没有进行边缘查找，对吧？这和我们出栏方向是正好相反的嘛。出栏时我根本就不给你分，现在呢是我给你是R4给R2分了，但R2根本就不接受。咱们还得把一下去掉，要不然一会儿排错，累死我了。这个哈，说完 PR4 把握住，还没有更新过来。看一下 R 还没有过来啊。我们刚才这是不是也做了？这个没有什么。这已经做了很多了啊，一会儿就乱了，不知道哪个是哪个了。说 NTS 宝宝点还是没有啊。 R4 有没有分呢？说 NTS 这好像有一个说 NTS LDP Doctor，针对44.1，Password LDP 99对二剩下的 list 99，针对55分辨好了，剩下才有，剩下邻居才有是吧？我们也没有做什么，就是剩下邻居。所以你看他这个缩短时间还是没有 IDP 快的。所以呢，这后边呢，它提到另外一个东西，我们后面再来看啊。好，下面一个非常叫做 LDP 的自动配置。LDP 的自动配置，这个呢，我们仅仅拿 OSPF 来举例，就是说，我们可以在，现在我们的 IGP 用的是 OSPF 对吧？那你如果做的话，你是不是要在每个接口上都要做 MPLS IP？ 现在如果我们来做呢，有一个。所有的自动配置的 OS9110 在这里边呢有一个 MPLS LDP Auto Config 自动配置，不过这里面呢后面有接区域的，比方区域0对吧？那就说最大面的意思是说在你该区域0里面的所有接口都使用了 MPLS IP， 就这个意思。好了，那我们这样做了对吧？我们现在怎么办呢？我们把F0-0和 R4 的这个接口 NoMPLS IP 我们去掉它，那实际上这个接口呢还在运行 LDP 对吧？清一下啊， clear MPLS LDP neighbor 44.1和 R4 的邻居清掉了，我们看看它能不能降解邻居。我们先看一下说 MPLS interface， 好，这时候我们发现F0-0很明显也是使能了 LDP 的，对不对？看一眼，那但是你就查看 interface F0-0，看一下这个接口下面，它又没有运行 MPLS IP， 那确实它运行了。怎么做的呢？就是因为在我们的 OSPF 里面，区域0里面的所有接口都使能了我们的 LDP， 有个小 filter 还是比较好做的。
如果你们翻栏呢，就可以这样做。我是比较翻栏，而且一端接口要开启，另外一端在OSPL 基础下来开启呢，也是一样可以验证邻居的，没有问题啊。当然你可以禁用，区域之间，你说想问区域之间是吗？没问题啊。假设 R 是一个 ABR， 对吧？那它这边，那这边你为什么不用？不用你就没有邻居啊，对吧？它是你可以手动，你可以有很多办法。你可以假设这边是区域零，这边是区域一，你可以区域零运行，对吗？自动配置。那这边你可以再配个区域一运行吗？那不一样吗？你或者接口下去运行，有很多很多种办法。好了。MPRSLDP 和 IGP 的一个同步，这个同步呢应该是只有 OSPF 来支持的。同步刚才其实我们在 OSPF 下已经看到了 MPRSLDP 有两个 name 对吧， Auto Configure 我们用过了，还有一个 ISNC，就是我们 LDP 和 IGP 的一个同步。好，我们来看一下是一个什么意思啊。那同步的意思是说呢，只有在 IGP 和 LDP 都认为某条链路为待转发报文的出站链路条件下，才能叫报文转发出去。但是如果运行了 LDP 的这个网络出现了问题呢，某条 LDP 邻居断开， IGP 呢仍然将这个链路作为一个出站链路来使用。什么意思？就是说路由表里边的吓一跳却没有 LDP 邻居，对吧？却没有标签分发，那这时候呢报文呢仍然按照路由表里边给出的地址进行转发，对吧？肯定是这样子的。但这时候呢却已经断开了，就没有办法进行一个转发了。尤其是在 MPR VPN ATOM VPLS 以及 IP64 MPS 的时候呢，你在网中呢是不能没有标签的，没有标签通不了的。现在我们是一个 IGP 没问题，因为我们可以 IP 查找，对不对？但你 MPR VPN 你是没有路由的，所以这时候呢它给我们提供了一个就是这个东西，就是刚才我们的那条命令 OSPF 里面 LDP Segmentation， 而且呢只有 OSPF 支持，还是比较强大的，对吧？但是它没标签引发，它不是没标签会通啊。你看啊，这个特性呢确保了链路在 LDP 绘画断开的情况下，也就是没有 LDP 邻居的时候呢，它就不会转发了，流量呢从另外的 LDP 来转发。什么意思？假设现在 R4R3R2 运行的这个同步，对吧？好了， R 本来下一跳，比如去往55的下一跳应该是 R4， 对不对？标签应该也这样走，12435。但是呢如果运行同步呢，这个链路断开了，它可以从次优的从 R3 走，就这意思，这样一个filter。对，下面是一些特殊东西我们就不看了啊。配置就 OSPF 说只有 OSPF 才能支持嘛，对吧？就一条命令，我们来找一下，在这 MPRSLDP Segmentation。 然后呢还可以配置一些时间，这个我们就不看了。我觉得这个配置还是很好很好的，但也会存在一些潜在的问题。好了，我们来看一个互相保护。后面这个filter呢，它是说如果你的链路呢经常出现链路翻动、链路翻滚，也就是说一会儿 up down， 一会儿 up 一会儿 down 的一种情况，你可能呢就会来做一个 LDP 的 session 的保护了。这个东西也不是一个太好的，也是一个不错的 feature 吧，但是它没有说的特别具体。就一条命令，这个我们就不配了啊。
MPLS-LDB session protection， 你可以指定个 ACL， 然后指定一个持续时间，这个我们就不配了。你可以看看这个图，是说马德里和悉尼的断开了。那这时候呢，当然了，这四个路由器呢都启用了我们这个汇发保护啊。那如果悉尼和马德里马德里和悉尼的链路失效之后呢，基于目的的 LTP 汇发呢依旧维持着，就是刚才我们的那个 target 还记得吧， target 指定某一个邻居还维持着，然后呢会重新选择另外一条路，哪条路呢？悉尼到伦敦，悉尼到伦敦，然后呢再到罗马，然后再悉尼，这样过来，大家是和我们这个 target 一起来结合使用的。那好了，我们的 LDP 基本上就讲完了。想一下我们这个做哪些，最基本的目的是什么？最基本的目的我个人认为就是做一个标签和，就是做一个标签分发以及一些映射，对吧？那四大功能，那就建立绘画，初始化，建立绘画啊，不对不起，是发现，discovery，discovery， 然后呢我换一个写啊，我就不信说不了你，不兼容，不写了 discovery， 然后呢建立和维持邻居，然后映射，然后管理，对吧？我们的四个情况。那如何来降低标签捆绑的数量，我们可以有很多方式，我们可以在通告的时候来做限制，对吧？针对某些邻居的某些前缀来通告标签，那我们还可以在接收的方向上，就是入站的方向上来做限制。那同步，我们刚刚讲过，下面这个我们不关心啊。那这我们讲了一个 protection。如何保护一个 LTP 绘画的，我们可以用 protection， 当然我们要结合那个 target 来使用。那第五章我们不太关心它，第五章是我们 ATM 的一个技术。ATM 取款机是吧，那不是我的人生目标是什么，就是在家里面安一台 ATM 机随时取款，对吧？第五章我们不关心它，我们下面讲。